小娟的电话十分简单，只是一句话。她说，你在家中等我，我立即就来看你。她不等我警告她，接近我的住所乃是一件极其危险的事情，便答地一声，挂断了电话。我没有办法，只好坐在家中等她。约莫15分钟之后，我听得门铃声和老蔡的开门声，同时听得老蔡问道，小姐，你找谁？我将书房门打开了一些，向下面大叫道，老蔡，请张小姐上来。老蔡答应了一声，接着我便听得高跟鞋上楼梯的咯咯声。我并没有起身，因为我心中正在想，张小娟来得那么急，不知是为了什么。我只是在书房门被推开时，才在转椅中转过身来，一转过身，便有一股浓烈的香味钻进了我的鼻孔。我首先为之一愣，因为我和张小娟在一起许多次，从来也未曾觉察过她曾用过什么化妆品。如今她应该从霍华德扣押下释放，更不应该查着发出那么浓香的香水来。就在那不到半秒钟的时间内，我已经知道事情有什么不对头的地方了。果然，当我抬起头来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两件意料之外的东西。那两件东西，一件可爱之极，而另一件则可怕之极。那可爱的乃是一张一嗔一喜、吹弹得破、白里透红的美人脸宠。当然，不只是脸儿美丽，水蛇般的身材也使人一见便想入非非。然而，大煞风景的是，就只那样一个罕见的美丽的女子，手中却持着一柄杀伤性能最大德国制点45口径的手枪，而且枪口对准了我。我猛地一震，但立即恢复镇静。我使自己的眼光留在她美丽的脸庞上，这的确是一个罕见的美女。我甚至不得不承认，她的美丽在我所爱着的白素之上。她看来像东方人，但是却又有西方人的情调。我肯定她是混血儿。那女子一进来之后，嘴角还带着微笑。她虽然穿着高跟鞋，而且像在美亚美海滩竞选世界小姐似的站着，但是从她握枪的姿态来看，一望而知，她是受过极其严格训练的人。